家人朋友平安，让我们一同来领受 QT 的祝福。我们今天 QT 的进度在约伯记的38章1到21节，感觉我们已经很久没有见面了。今天让我们一同来领受上帝话语当中美好的祝福。今天的QT 的 One Point 在第1节，我为你来读。那时耶和华从旋风中回答约伯。约伯记一共有42章，但是我们看见上帝说话的篇幅其实并不多。上帝从38章一直到42章来对约伯来做回应，但是前面的这30多章都是约伯和他的朋友的许多的论述，他们对这个苦难的探讨。所以我们发现苦难是什么，是一个奥秘，我们无法用人的智慧理由来解释苦难，但是当上帝一出场的时候，苦难就有了答案。今天上帝说他从旋风中回答约伯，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上帝要在旋风中回答约伯呢？其实你很难理解，因为旋风中我们可以明白是很混乱的一片光景，是嘈杂的，风声四起，甚至人被吹得稀里哗啦，你根本就没有精神去顾其他的事。但是上帝选择在旋风中对约伯来说话，为什么呢？我相信有一个很重要的理由，是因为约伯他那时候的处境，他的心境就是旋风，所以上帝必须要进到那个旋风中对他说话，才能够带领他离开那个旋风。亲爱的朋友，上帝不是在旋风的外面、旋风的前面、后面来对人说话。上帝在我们的难处当中，在我们的挣扎无力的当中，在我们所面对的痛苦、苦难、挑战的当中，就在那个当中与我们同在，而且要对我们说话。这边说他回答约伯，他要回应我们生命当中所有的我们的难处，我们所有的疑问，我们所有解不开的这些的问题。上帝在难处中对我们说话，上帝要在你生命的旋风中对你说话。亲爱的朋友，你的生命当中有旋风吗？你现在正处在旋风中吗？或者是你的旋风常常会三不五时的跑来找你呢？我的生命当中有这样的旋风，可能会有一些时候，有一些事情会让我的情绪是无法我自己去 handle 的。但是在那个当中，神说他在旋风中对我们说话，要回答我们，要帮助我们，要带领我们找到可以离开这样的光景的路。在路加福音8章24节里面，耶稣带着门徒一起在船上要渡过这个加利利湖，突然起了风浪，门徒们慌得不得了，一直在那里要来这个解决这个风浪所带来的这些的状况。他们觉得自己就要死，因为风浪太大，船太小，他们太无力了。但是他们回头一看，耶稣居然在睡觉，他们更气了。他们说：“耶稣，你在干嘛？我们都要死了，你还在睡呀？”耶稣起来就命令风和浪平静下来，风浪就过了。那个时候，门徒们他们才意识到，原来耶稣不是只是一个聪明、有智慧、好好先生的老师，耶稣是那位上帝，是全能的主，能够平静风和浪。亲爱的朋友，当我们在每一个我们生命的这个旋风中的时候，让我们一起来聆听上帝从旋风中要对我们所说的话，让我们可以跟着主一起度过风浪。神要让你生命中的风浪可以平静下来。